新传媒同中国浙江子环华运影视制作公司在亚洲电视论坛与市场活动上签署合作备忘录，参与中国3D 魔幻巨制动画电影《兰陵王入阵曲》的音效后期制作。这部电影也将是中国首部采用虚拟拍摄技术的电影。影片讲述了北齐英雄兰陵王同一位公主的凄美爱情故事，预计2019年初在全球上映。此外 ，Togo 也将同香港电视娱乐公司 ViuTV 合作，制作20集的原创节目。